4月21号，全省通报新增本地确诊病例63例，治愈出院873例。昨日，长春市新调整四个区域为低风险区，公布第12批101个无疫小区名单。北京、湖南、江西原籍医疗队圆满完成任务，今日返程。长春宜家7080小区逐步恢复生活秩序，园区内可线下购药。我买点那个维 C， 可以好。然后给小孩买点增加抵抗力的药。长春市宽城区凯旋街道组建电动车送货队，15台电动车分散到每个社区，实现民生保障零延误，快速送货到楼门。靠我们的志愿者，双手双脚，效率非常低下。据我们现在的统计，每台电动车可以顶10个人的配送量。66名党员组成临时党支部，力保小区4800人生活物资防疫安全。亚太樱花苑小区共有居民2132户，工作任务非常艰巨，我们每天都要工作近10几个小时。我的第一报道，您的第一选择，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易方。大家好，我是魏勇。我们来关注新闻。今天上午，省政府新闻办召开吉林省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我们来看一下具体内容。4月21号0到24时，全省新增本地确诊病例63例，轻型59例，普通型3例，重症1例。新增本地无症状感染者244例，新增治愈出院确诊病例873例，新增解除隔离医学观察无症状感染者1141例。昨日，长春市新调整四个区域为低风险区，公布第12批101个无疫小区名单。四平市、辽源市、通化市、白山市、松原市、白城市留住力量，继续执行对口支援任务，巩固拓展疫情防控成果。吉林市目前共创建无疫小区405个，无疫乡镇街75个，无疫村1323个。发布会上，记者了解到，虽然吉林省实现社会面清零，但并不意味着隐患清零，反弹风险始终存在，防控形势依然严峻。据国内权威疾控专业机构研究表明，奥密克戎病毒变异毒株传播速度快，隐匿性强，感染者体内病毒经过1至2天的复制后开始排毒，即核酸检测阳性，并持续排毒7至12天。一些感染者潜伏期过长，防疫难度大，巩固拓展社会面清零成果任务极其艰巨。社会面清零不意味着风险清零、隐患清零，反弹风险始终存在，防控形势依然严峻。下一步，疫情防控工作丝毫不能放松，坚持科学精准、动态清零，不犹豫、不动摇，进一步完善防控机制，抓实抓细各项防控措施，加快实现全面清零目标。本轮吉林疫情发生以来，北京支援长春核酸检测国家医疗队自带物资设备驰援长春，今天他们圆满完成任务，踏上归程。现在我所在的位置是长春市人民政府，这里正在为北京支援长春核酸检测国家医疗队举行欢送仪式。医疗队的72名队员与长春人民并肩战斗24天后，圆满完成了工作任务。此刻，长春各界怀着浓浓的感激之情，送别战役天使，向他们表达了崇高的敬意。队员中有些人的老家就在吉林，此次回到故乡吉林支援，心里别有一番滋味。我是吉林市人，是在北京工作，家乡养育我这么多年，回家乡来支援，心里感觉特别的温暖。我来自北京协和医院，就是本身也是长春农安人，看到今天这么多人来欢送我们，非常的自豪。我觉得长春人民永远都是热情的。我是一个土生土长的本地人，所以来支援家乡感觉非常的骄傲跟自豪，希望我们吉林永远的勃勃生机，吉林加油。
3月30号傍晚，由北京协和医院、北京大学第三医院和中日友好医院组建的核酸检测国家医疗队抵达长春。4月1号，医疗队立即接收样本，开始核酸检测工作。在过去的24天里，72名队员累计完成近20万份样本检测，为长春市实现社会面清零目标贡献了力量。我们的72个人呢，分别呢负责了3个方舱核酸检测实验室，每家医院负责1个。由于呢送样的特殊性，工作呢都是3班倒，甚至4班倒，很多人呢都是夜里还在舱里面工作。也非常感谢英雄的长春人民。没有大家的协同努力，我觉得呢，这种抗疫斗争是不可能取得胜利的。临行前，北京医疗队也为曾经奋战过的长春送上了珍贵的礼物。仪式结束后，队员们登上大巴车赶往机场，带着对长春人民的美好祝愿，踏上了回家的路程。湖南省原籍核酸检测医疗队呢，也在今天奋战了39天之后呢，今天踏上了返程的车。我们来看记者从现场发回的报道。在我身旁的这支医疗队伍呢，他们是来自湖南首批原籍的核酸检测医疗队。3月14号，他们突然接到通知，紧急出发，远赴长春，那也是来支援我们全员的核酸检测任务。在队伍当中哈，我一眼就看到了我身旁的这位特别漂亮的湘妹子。大家好，我是来自湘雅三医院的吴院，觉得长春好漂亮。我们开始来的时候白雪皑皑，现在春暖花开，非常漂亮。有没有学过景区东北话呀？干啥嘞？咋的？湖南首批原籍核酸检测医疗队由中南大学湘雅医院、湘雅二医院、湘雅三医院、湖南省人民医院等10余家省部直医疗机构及长沙市、株洲市多家三甲医院选派的157名核酸检测业务骨干组成。今年1月份才支援了河南安阳，所以队员里面都是比较有经验的，才到长春这里来。长春人民一起共同来克服这一次的一个疫情，尽可能的把新冠的这种病人能在最短的时间内筛除出来，能够最短的时间内来恢复长春的这个往日的这种繁华。我说所有的辛苦都是值得的，因为我们跟长春人民在一起，就像我们的口号一样的，长春长沙我们是一家。湖南首批原籍核酸检测医疗队主要承担长春体育中心猎鹰号硬气膜实验室2个舱及株洲和长野2个方舱的核酸检测任务，日检测量达到10万管。通过我们近40天的一个工作，完成了110万管，超过1000万人次的一个检测，也取得了很好的成效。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路上车也多了，花也开了，春天也来了，长春人民取得了胜利。您来时是希望，您归时是胜利，感谢你们的逆风而行。长春战役幸得有您，山河无恙，未来可期。我想待到春暖花开日，定是我们相约湖南把酒言欢时。感恩湖南的逆行者们，希望你们归途平安。今天返程回家的还有江西支援吉林市的医疗队，吉林市也用我们东北特别的方式与他们告别。早上6点钟，在江西省支援吉林市医疗队驻地宾馆门前，队员们正在有序搬运行李，驻地精心为他们准备饺子，用北方特有的方式与他们告别。吃的大家都是蛮暖心的那种，所以的话我都觉得挺感动的。感谢吉林人民，你们性格都是比较好，热情豪爽的，所以说还有点不舍。此次江西省支援吉林市医疗队共计104人，3月14号抵达吉林市，3月15号开始接管吉林市中心医院的2个新冠肺炎确诊病例的病区。在吉林市支援过程中，实现患者零死亡、零投诉、零事故3零目标。截止到4月18号，我们一共诊治了456名病人，其中出院了是350名，这个转科的是81名，可以说圆满地完成了我们在原籍的任务。我们吉林是越来越美好，也希望全国疫情早日散去，然后呢能够恢复到市井繁华。现在时间是7:40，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吉林市的世纪广场。现场我们看到队员们已经全部结集完毕，正在这里呢，吉林市也是为他们举行欢送仪式表示感谢。同时呢，今天吉林市也是下着小雨，似乎在诉说着与他们分别的不舍。感谢有你，一路平安。再见。
随着支援吉林市医疗队的陆续返程，就在今天下午，吉林市第十方舱医院也实现了清仓。随着最后一批患者转运至其他方舱医院，4月22号，吉林市第十方舱医院实现清仓。随着最后一批24名患者转出至吉林市第四方舱医院，运行了25天的吉林市第十方舱医院正式休舱，圆满完成了工作任务。下一步将对第十方舱医院进行专业的终末消伤，方舱医院的工作人员统一集中隔离休整。等待上级部门的安排和部署。吉林市第十方舱医院设有床位580张，从3月29号至今，先后接诊来自吉林市和长春市新冠肺炎确诊患者1051人，1027名患者治愈出院。目前，吉林市9家方舱医院中6家实现清仓，还剩下吉林市第四方舱医院等3家正在运行中。随着疫情形势逐渐向好，长春市各个五疫小区正在稳步恢复生活秩序。下面我们再去长春市宜家7080小区看看他们的日常生活状况。作为五疫小区，从4月19号开始，长春市宜家7080小区就已经开始逐步的恢复正常的生活秩序。那么大家呢，采取的是分时段、分楼栋的下楼进行活动。除此之外呢，在我身后我们可以看到，在小区的内部设置了这样的一个售药窗口，可以为小区的居民提供日常必需的药品。我买点那个维 C。哎，好。然后给小孩买点增加抵抗力的药。九一四是医生的。好的，好的，好的。一共那个，38元。好嘞，好，谢谢，谢谢。记者了解到，小区为居民开设的售药窗口正门位置为小区底商的一家药房。社区工作人员表示，结合小区老人儿童较多、用药需求量相对较大的实际情况，在保证居民不出小区的前提下，设置了售药窗口，方便居民购药需求。逐步啊，恢复了这个园区内的商户的一些正常的经营秩序，也是逐步的恢复我们辖区这个小区的居民这种这个流动的这个生活方式。社区工作人员表示，目前小区制定了错峰流动方案，10栋楼房分为4组，居民分组分时段下楼，下楼期间还可以通过预约方式进行理发。本身我也是咱们的居民，然后也是一个志愿者，然后在这个特殊时期呢，做一些自己力所能及的事情，发挥一下自己的余热。正好今天他来了，你才赶他来，得谢谢师傅。社区工作人员表示，虽说小区在逐步恢复生活秩序，但仍要求居民佩戴口罩，小区物业人员对电梯、楼道、室外环境进行每天4次的集中消杀，做到解封不解防范。咱们小区管控的还是非常比较好的，非常人性化，每次下来溜吧都会自觉间隔2米嘛，出来见晒晒太阳，见见风，感觉心情挺好的。那居民生活在有序恢复的同时啊，这线上购物的渠道也是越来越多了。这个时候呢，线下配送的工作也随之越来越繁重。长春市市场监督管理局在包宝对接宽城区凯旋街道时，为了提高配送效率，特地组建了一支电动车送货队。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的配送效率。现在我所在的位置是长春市宽城区金纸榕城小区，在这个小区内呢，有12名志愿者每天为居民们派送物资。以往啊，他们都是采取手提肩扛的方式进行配送，但今天这个情况得到了改变。那大家可以看到，在我旁边有一个电瓶车，从今天开始呢，志愿者们将使用这个电瓶车为居民们派送物资，极大的缩短了配送时间。下午5点，2辆载着蔬菜、水果、大米、手指等货物的电动车穿梭在长春市宽城区金纸榕城小区内，随后陆续停留在各个单元门前卸货送货。一天最多的是2000多件，早上7-8点钟开始送，一直送到半夜11-12点。这样的呢，又有了这个小车，我们可能只用半天的时间就能完成这项业务。所以这样呢，也让居民尽快地吃到新鲜的蔬菜。从小区门口到楼栋单元，步行需要10分钟的路，电动车1分钟就能够送达，既快又省力。而这样给力的电动车，在凯旋街道一共有15台。这是长春市市场监督管理局针对保供最后100米运输难题而组建的市场监管保供突击队，由30余名志愿者配合社区工作人员，采取居民下单、
平台配单、志愿者送单的模式，全力保障居民生活需求。居民生活物资的供应是我们抗疫期间非常重要一项工作，在这项工作当中，第一个难点就是最后100米的问题，靠我们的志愿者双手双脚，效率非常低下，我们的居民不能很快地取到自己的生活用品。据我们现在的统计，每台电动车可以顶10个人的配送量。疫情期间，很多的党员志愿者纷纷报名参加社区志愿服务。长春市二道区亚太樱花苑小区就成立一个由66名党员组成的临时党支部，他们的加入有效缓解了社区防控力量不足的问题。5、6、7、8、9、10、11、12。这段视频拍摄的时间是4月10号晚上的8:30。长春市二道区亚太樱花苑小区内50名党员志愿者冒雨搬运着刚刚到达小区的940箱生活物资，他们的加入有效缓解了社区防控力量不足的难题。自3月8号开始，丰泰社区的20名工作人员，加上5名街道机关干部，来到了这个小区进行服务。亚太樱花苑小区共有居民2132户，工作任务非常艰巨，我们每天都要工作近10几个小时，总是觉得时间不够用。当时我恨不得自己啊都能有3头6臂就好了。工作中不敢松懈，每个人都像上了发条一样，累了就坐在椅子上睡一觉。街道工作人员的辛苦被小区居民看在眼里。看到这个街道的工作人员呢这么辛苦，我们就提议小区的居民大家呢，报名参加小区的志愿者，很多居民当时都踊跃参加，最后呢，在众多的报名的志愿者当中，我们说党员同志优先，到最后呢，一共有57名党员，光荣成为了亚太樱花苑小区临时党支部的成员，协助街道和社区多名工作人员，为小区抗击疫情奉献自己的力量。小区临时党支部成立后，与街道、社区、物业形成合力，组建了4个流动上门采样组，累计开展核酸检测96000余人次，运送蔬菜包1540份，协助中药发放40000余袋，为居民解决实际困难121个，有效缓解了社区防控力量不足的问题。原来没有参加到志愿者的活动中，对于街道工作人员的工作还是有一些不够了解。为行动不便的孤寡老人上门送菜，为不会利用智能手机的居民解了燃眉之急，每一件小事儿都看到了志愿者的细心、耐心、责任心。亚太樱花苑小区临时党支部只是长春市众多社区与居民共建小区的一个缩影。紧急之时，大家拧成一股绳，心往一处想，劲儿往一处使，让我们的这个大家庭更加充满人情味儿。4月19号，省政府决定向上海捐赠吉林大米1000吨。就在4月21号，首批600吨吉林大米已经启程运往上海。昨天下午13:16，我省第一批援助上海市的小包装成品大米从德惠市起运，以专列运输的方式发车，直达上海。4月19号，省委省政府代表2400万吉林人民决定捐赠上海市1000吨大米。省发改委积极沟通对接上海市相关部门，针对上海希望将大米分装成每盒5公斤小包装，利于向市民分发的需求，省粮食局克服疫情期间人工不足、工人紧缺等困难，组织松原、德惠、舒兰和双阳粮食加工企业昼夜不停分装，用最短时间将首批600吨大米全部换成小包装，为上海市组织发放创造条件。为将大米尽快运送到上海，铁路部门开辟绿色通道，在转运装箱、车皮配给及手续办理等方面提供便利条件。今天下午，长春市召开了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来看一下详细情况。发布会上，长春市总工会相关负责人介绍了发挥工会组织作用，助力助推企业复工复产相关情况。积极协助企业有序复工，组织开展平安返程、公益同行、外来务工人员返岗专项服务，对非长春市户籍职工由户籍所在地返回原工作单位的，给予返岗交通费补贴。
鼓励企业工会开展点对点访岗包车服务，包车费用市总工会给予补贴，持续深化稳岗就业服务，对符合条件并有意投身创业创新发展的个人和小微企业开展双创扶持贴息贷款项目，最高给予50万元贷款支持，结合企业用工需求，聚焦失业人员、转岗待岗职工、困难职工家庭成员等重点群体，加大线上招聘服务力度，促进企业与劳动者点对点对接。记者在发布会上了解到，双创扶持贴息贷款项目是工会全力保障疫情后复工复产，突出以个体工商户和小微企业为重点，助力助推民营经济发展的一项举措。贴息贷款的扶持对象主要包括受疫情影响出现资金周转困难的个体工商户和小微企业，以及有创业意愿的在职职工、下岗职工、失业人员、农民工，由工会提供贷款利息补贴。申请贷款的基本条件，个人借款人应是具有完全民事行为能力的工会会员，小微企业应依法组建工会3个月以上，并积极开展工会活动，残疾职工从事创业创新活动，残疾人领班创办小微企业优先。审核条件，需持有工商行政管理机关核发的工商营业执照、税务登记证及相关的行业经营许可证。贷款应用于日常生产经营活动，具备按期偿还贷款本金的能力。借款人可向所在县市区开发区总工会申请办理相关手续。下面再来看看吉林市召开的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上都发布了哪些内容。4月21日0至24时，吉林市新增治愈出院确诊病例444例，新增解除隔离医学观察无症状感染者470例。今天我市继续开展以龙潭区、高新区全域为重点的社会面区域核酸检测，同时对其他城区、开发区部分区域以及全市闭环管理的重点人群开展核酸检测。会上，记者了解到，吉林市无疫小区为防范区，目前实行个人防护、足不出区、严禁聚集、错峰下楼的管控措施。无疫小区由社区书记或第一书记为指挥长，由网格员、楼长、单元长和志愿服务队队长组成扁平化小区防控体系，建立各楼栋错峰下楼工作机制，构筑无疫小区持续无疫的严密防线。同时，截至4月21日，吉林市开复工5000万元以上项目128个。经过一段时间以来的艰苦卓绝的努力，明天吉林市第六方舱医院也将休舱。近日，长春公安和省高院公布了一批违反法律法规、影响防疫大局、给群众健康安全带来威胁的违法犯罪案件。3月25号至4月15号。长春市朝阳区居民孟某志擅自离开朝阳区化点街某管控小区后，驾驶货车在朝阳区前进街道附近销售啤酒、蔬菜、水果等商品，拒不执行紧急状态下的决定命令。孟某志被给予行政拘留并处罚款的行政处罚。3月29号至4月19号，长春市二道区居民童某敏利用志愿者身份驾车出入居住小区采购蔬菜、水果等商品，并通过微信群发布商品信息进行售卖，严重干扰疫情防控工作秩序。童某敏被给予行政拘留并处罚款的行政处罚。3月19号13时40分，被告人纳某未佩戴口罩进入洮南市团结广场，在防疫人员李某某、楚某某等人依照规定劝说其佩戴口罩过程中，纳某不听劝阻，殴打李某某、楚某某，造成一名防疫人员因伤住院治疗。到案后，纳某如实供述自己的犯罪事实，认罪认罚，积极赔偿被害人经济损失，并取得被害人谅解。根据案件事实情节，依照相关法律规定，洮南市法院以妨害公务罪判处被告人纳某有期徒刑6个月，缓刑1年。3月7号，被告人于某某为达到博眼球、涨粉丝的目的，
在快手 APP 上发布两条编造的虚假涉疫短视频。视频中，于某某谎称磐石市有一例确诊病例，并已被拉走隔离。经磐石市公安局向有关部门核查后，磐石市范围内并未有疫情发生。该虚假短视频在近两个小时的时间内被网友浏览量超过6.2万次，严重扰乱社会秩序。到案后，于某某如实供述自己的犯罪事实，认罪认罚。磐石市法院以编造、故意传播虚假信息罪判处被告人于某某有期徒刑9个月。第一报道正在直播，来关注疫情防控。Yeah. Please tell me that I can't, that I won't, that I fail, that I'll never make it out, yeah. Please tell me all the bad, never good, fill my head full of every single doubt, yeah. Please say any negative thoughts, I pop off when I hear people say I cannot. I get off to the thought of proving everyone wrong, I won't stop to the top, so you better back off or get lost. I'ma stay loud, stay proud, never running out, never heading south. I'll be spreading out, call it word of mouth, can't put me down, I'll be getting loud. You can have it doubts, not what I'm about, have your f***ing cloud. It be raining now, I keep making sound, go another round, bitch I'm legend bound, can't stop me now.You don't wanna fuck with me. I slow burn like a disease. Just tell me that I can and I'll show you things. 防疫有我在，防疫有我在，加油！那目前我们吉林省基本实现社会面清零目标，尽管如此呢，大家还是要树牢常态化的防控意识，自觉遵守疫情防控的有关要求，坚持戴口罩、勤洗手和常通风。好，今天的节目就是这些，感谢各位的收看，再见。再见。